看一下咱们正前方这个汉阳门附近的小公园里，一堆大爷大妈好开心呀，在小树林里搂搂抱抱抱在一起，交谊舞跳得好潇洒。今天我们带大家看一下武汉退休老人潇洒的晚年生活。虽然说近期打娘水比较猛啊，但是对武汉人民来说这完全是个小事，没有丝毫影响。我该怎么玩该怎么乐怎么乐啊。这边是专门唱歌的班子，每天基本上在这边很多老年人在这边聚集唱歌跳舞，潇洒的很。有唱的，有跳的，还有围观的。这边是伴奏的，前面应该还有，我们带大家看一看。哎呀，这退休之后真的是老有所乐呀，退休生活真好啊。哎，还是成立了老头老太太爽，退休之后退休工资高，可以衣食无忧，过得这么爽，整天溜溜弯，然后唱唱歌跳跳舞，然后晚年生活就过去了啊。不像农村的老头老太太可能是辛苦了一辈子，到老了还没有退休金，要还是要继续的拼命，然后继续的谋生啊。哎呀，城市农村不能比哦。红了我的脸，忘记松开你